Hello， 我是 Rick。Hello， 我是 Frank。今年其实大家很多人在问我说，那个我们今年又要再办 AI， 那为什么我们要办？然后那在这个情况下面，我们需要做一些什么样的一些准备吗？其实今年我们的重点就是一个配合防疫的比赛。那大家都知道，飞镖是一个比较很难有社交距离的运动，但是我们尽可能的在这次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只能让台湾这边的人或者是有居留证的在台湾的外国人参赛，所以人数相对减少的状态，我们会把机台数也拉小，那让距离可以更宽，在整个宽敞的活动空间里面，那也会做一些防疫的措施，邀请大家配合的就是入场跟往年就不一样，不是一开门大家就冲进来，可能要大家排队量体温，我们会有热显像仪量体温，然后实名制就是扫 QR code， 那个之后我们都会再告诉大家，一直宣导大家。那在现场的地方一定要请大家注意，像我们一样全程戴口罩，不管你是不是在打标还是在场内任何活动，请都戴口罩。那我们会规范一个饮食区，在那边你可以暂时性的把口罩拿下来吃饭或喝东西。那在外面喝东西的时候，也请你们就是把口罩拉开喝一口，然后再把口罩拉回来。那我们尽量不要跟人太多的，例如说干杯啊、嬉闹之类的东西。主要希望，当然我们希望比赛是一个欢乐的状态，但是希望还是大家保持这个维持这个防疫的措施啦，就是我们一样防疫嘛，就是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那我们希望在这个艰困的时期，我们可以让一个做一个舞台给所有的选手，也希望大家配合我们。那当然之后几年会不会还是这个状况，我不知道，但是今年我们至少做到了，我们努力做到的时候，以后我相信都不会有太多更复杂的事情。是，那请大家注意，一定戴口罩，戴口罩，戴口罩，谢谢。那这边我再补充，就是刚才有提到，其实因为前面我们还是要 follow 台湾的一些这些进到这些秘密这些场所，所以需要带的身份证一定要带，然后尽量希望大家可以提早过来，这样子就可以就不会去影响到后面要整个举办的这个比赛的行程，所以大家请注意一下在这一块上面。对，其实这次的 SOP 就进场 SOP 这个流程啊，对我们来说也是第一次做，所以相信我，我比你们还紧张。对，好，那我们讲完这些 OK 比较麻烦的事情以后，我们要跟 Frank 来分享一些飞镖的冷知识。好，先问 Frank， 每次打镖拼命想命中红心 Double Ball， 中文叫什么？Double ball 叫做双中，是不是？我也不知道。Double ball 就是叫什么？直翻就是 bullseye 就是牛眼嘛。对啊 ，bullseye 可是两个 ball 是没有啊 ，double ball 就是中间中间那个 bullseye， 对对对，那就叫 bullseye 啊，是，对对对，英文叫 bullseye， 对对对，牛眼，对对对对，好 ，OK， 第一个就错了啊。好，这个比较难一点哦。我们从那个硬靶跟软靶的距离，就是我们从射飞镖到射到红心的那个点，那个距离是你知道差不多距离的那个多少吗？理论上，硬靶跟软，我只知道硬靶跟软靶有点不一样哦。对，我只知道硬靶哪个比较近？硬靶是硬靶比较近啊。应该是硬靶比较近，硬靶是237，对，然后软靶，软靶我其实一直都不 care， 所以我不知道，244，哦，对。好，那再问 Frank， 为什么镖手间都要互相击拳，不是握手？
因为现在在疫情状况下，我们是不希望说人跟人的那个握手，所以都是用货币去取款。不是这个啦，我说我们打完标不是集权吗？对，为什么不是打完标握手？啊，没有啊，因为第一这个我觉得应该是货币，因为是第一是为了尊重大家，对方打得好标。那第二当然握手你会去捏到人家的那个射飞镖的手，这样子也不好，所以其实撞一下就是尊重一下说哎、欸、好镖，这样子就应该是这样子吧。但其实啦，我们以前在打硬靶的时候都是一开始在开赛前先握手，在比赛中间才是集权。但是现在其实你知道大家比赛肃杀之气很重哦，就是不太会跟对撞都不撞，只有前后，就是比赛前跟比赛后会集权而已。那当然，大部分时间是我们是 partner 的话 ，partner，、我们是双打 partner 或者是 team game， 对，互相鼓励而已，对，互相鼓励。好 ，OK， 那我下一个飞镖运动，据说最早的起源的时代是应该是罗马时期。就是罗马在战争的时期，那边士兵因为在驻扎的地方很无聊，所以他们是用弓箭嘛，那时候没有枪炮，他们太无聊的时候就是用弓箭去射那个树的年轮，那年轮就有点像我们现在的靶啦，就是标靶，它是用来看谁比较近，然后其实就是在那边玩游戏而已，所以渐渐才发展成那个飞镖的东西，像小李飞刀，反正大家没事做在那边丢刀嘛。好，那你觉得1946年第一次世界飞镖锦标赛是在哪里举行的？那一定是在伦敦啦。对啊，英国嘛，因为一把飞镖几乎应该是在英国伦敦这边开始的。好，那我这边 OK， 飞镖在中国古代战场上是非常见到的暗器之一，它有什么称呼？流镖、中镖还是脱手镖？有脱手镖吗？这个问题是大家应该不太会去想到的东西，就是。飞镖平均飞行速度是多少？几公里？每小时几公里？哇，你猜猜看。我猜应该是在70到60之间吧。哦，差不多。它每小时64公里了。哇，那已经算蛮快的。对，但是其实以我们接触的人来说，大家出镖的速度就不一样。有些是很快的，有些是快速，这跟你装那个你的飞镖的那个尾巴也有差。对，但是以大数据平均来讲，应该是每小时64公里。其实64公里已经很危险了，你知道，在时速60公里，像撞到海绵，都会骨头都会断掉的。是，好 ，OK， 我这边世界上最好的标尾是什么？什么动物的羽毛制作的？什么动物的羽毛？我哪知道什么动物？我只知道是羽毛，我哪知道什么动物？火鸡的羽毛。是哦。好。新知识，大家学学。然后现在标靶上面1到20分这个顺序啊，是在1896年由谁发明的？一，美国鞋匠；二，英国木匠；三，德国铁匠。我猜应该是，因为那时候英国人玩比较多吧，是英国铁匠吗？英国木匠，英国木匠啊，对，是英国木匠，一个叫 Brian 发明的。哦 ，OK， 哦，就15到20，好，OK， 那个也是一个新知识哈，好，来。下一个应该是最后一个问题了哈，那放松一点哈。以下名人谁和新加坡标王 Paul Lim 是同年出生的？成龙、周润发、刘德华。这真的是一个很不必要的知识，我连 Paul Lim 什么时候生的我都不知道了。我先跟你提醒一下，他是在1954年1月25出生的。
1954年，嗯，所以他这么老了，这样啊，应该成龙吧？答对，就是成龙。全 Frank， 中兴保全科技为什么多年来都要如此用心在 AI 这个比赛上面？其实中保在这边那么多年在支持飞镖，其实也是因为我们看到说这个在我们的市场其实是需要一个企业去赞助的，因为台湾很多的全世界的运动很多都有很多的企业在赞助嘛，那觉得飞镖这一块其实也是一个比较，虽然比较冷门，可是我是觉得是一个需要一个企业去支持，然后让它可以多发展，然后让多一点人知道。那我有这个荣幸可以去接触到飞镖，所以就觉得说这个是一个很好的运动，可以给大家可以去做分享，然后去多支持。台湾很多的运动，其实我们台湾人常常出很多台湾之那个之光，台湾之光。对，那飞镖其实也是有这个机会的哦。那个，所以可是有这个过程，一定要需要很多的人力跟协助，然后去把它推广。那中保无限家其实就是希望可以用他的力气去协助这个飞镖的这一届去多让这个飞镖让多一点人去可以接触这个活动。嗯嗯，那就希望大家期待今年的 AI。那当然一样，我们再次的跟大家讲，防疫是很重要。那今年因为所有的状况的关系，我们量能不足，所以如果在比赛中间稍微有一点让大家不愉快，就是拖延啊，譬如说进场啊或什么的，那请大家多多包涵，因为我们很努力在做这些规划，跟我们在做一些模拟，那也是第一次我们遇到这状况，那希望大家可以玩得开心，希望大家可以多包容，那打玩得开心，打得开心，然后那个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再把飞镖界一起再做得更大。嗯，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